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还是要发光。小朋友，你有没有被老师选去代表班级参加比赛的经验呢？我记得在我国小的时候，有一天突然午休被老师叫去要参加一个比赛，可是直到我走到体育场前呢，我都不知道什么叫做跳高。当天一到了现场，我是硬着头皮看着前一位选手怎么做动作，然后硬是跳了过去，然后跳了两次之后比赛就结束了。那一天呢，是我人生第一次参加跳高比赛，也是最后的一次。我永远记得自己那一天有多么的紧张跟慌乱。而在圣经当中，我们要介绍的这一位士师呢，当他被上帝拣选的时候，他也非常的怀疑和害怕，他完全不相信自己有办法胜任上帝给他的任务，而且他也想办法要推脱上帝的拣选。到底上帝是如何改变他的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在士师的时代，以色列人一次又一次的背离了上帝。这一次，上帝把他们交给米甸统治七年。米甸人掠夺以色列人的村庄，烧毁以色列人的作物，他们还带走了他们的羊、牛和驴。以色列人变得非常的贫穷，并且无法保护自己，所以他们向神哭求帮助。以色列人中有位名叫基甸的年轻人，有一天正当他躲着偷偷在打麦子时，神的使者来到他的面前说，大能的勇士，上帝与你同在，我要派你去拯救以色列人。天使的话吓坏了基甸，因为他不觉得自己是一个强大的战士，而且他的家族在整个支派中也是最弱的。基甸说，可是连我在家也是最小的，我怎么能拯救以色列呢？但上帝说，我会与你同在。基甸怀疑地说，那请给我一个凭据，让我知道与我说话的真是上帝。神的使者伸出手杖碰了一下基甸预备的饼和肉，就有火直接从磐石中喷出来烧尽了祭物，然后那位使者就不见了。这时基甸才意识到原来真是上帝，不过回到家里，他还是怀疑自己怎么可能有能力去拯救任何人呢？基甸心中怀疑自己，他想向神确认，他先求了一个证据。基甸拿了一块羊毛放在外面的地上，祷告说，若明天早晨只有羊毛上有露水，地面却是干的，那我就知道上帝会帮助我去拯救以色列人。第二天早上，上帝果然照着基甸所说的成就了，但是基甸仍不相信，所以他又向神求了一次的证据。这一次他求的是，地面都是湿的，但是羊毛要维持干燥。神又再次照着基甸所求的让他发生了。于是基甸集结所有士兵，为这场战斗做好了准备。但是上帝告诉他，跟随他的士兵太多了。神说，告诉你的士兵，凡是害怕的人可以离开。基甸照做了，于是有22000人回去，剩下10000人愿意去打仗。神再一次的说，人还是太多了，这一次你要带他们到泉水边，观察他们如何喝水。之后神要基甸让所有跪着喝水的人都回家去，结果最后只剩下300人。上帝说，我要用这300人拯救你们，使你们得胜。基甸心里其实还是有些的怀疑和担心，上帝知道这点，所以他要基甸带着他的仆人去到敌人的营地。基甸偷偷到了那里，就听见一名士兵正在告诉同伴说，我跟你说，我做了一个噩梦，我梦见一个大麦饼滚进了我们营中，把一个帐篷撞翻在地。这个梦啊，只有一个解释，就是上帝一定会把我们交给以色列人。我听说他们那里有一位大能的勇士正在带领他们，这真是太可怕了。基甸听见这敌人的梦，终于不再怀疑，他了解到神真的与他们同在，他们不需要再害怕米甸人。基甸信心满满的回去告诉那300勇士，要在自己的岗位上预备好，因为神已经将米甸人交在他们手中。第二天，基甸就和这300勇士包围了米甸人的营地。他们带着号角、火把和空瓶，一听到基甸的信号时，他们就吹响了号角，打碎了空瓶，大
大声喊叫耶和华和基甸的刀。米甸人吓坏了，顿时陷入一片混乱。上帝又使米甸人自相残杀，有些米甸人的军队逃跑了，基甸和他的人就去追赶他们，直到杀死了米甸的国王。基甸与他的300勇士大获全胜，他们经历到了，有了神，他们便能做大事。起初基甸不断地怀疑自己，但是一旦他明白神与他同在，他变得不再一样。当我们有机会被选上去代表某个团体，你也可能会经历一段怀疑自己或是没有信心的时候。基甸他一直不认为自己有足够能力去带领以色列人，但是他必须先停止怀疑自己。当他觉得自己不能够的时候，他选择向上帝祷告。好消息是，上帝爱我们就像爱基甸一样，他会透过不同的方式来帮助我们建造信心，让我们可以放下怀疑，继续的有信心向梦想前进。腓立比书4:13这样说，靠着赐我力量的那位，我凡事都能做。上帝会与你同在，他可以帮助你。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上帝，我相信在你没有难成的事，谢谢你与我同在，请你帮助我，让我不要怀疑自己，也求你赐力量给我。我相信新的一周要有美好的事发生。谢谢耶稣，祷告奉靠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还是要发光，我们下次见。